有了那些精神小伙啊，那些人以为他戴的手表都是几十万呢。我先来夜市这边击穿一下他们，看一下，这款康卡斯哦，可以啊。它这个专柜要几万呢？你这里多少啊265。看一下做工啊，陶瓷的外圈哦。对啊。镜面这种刮不花吧？防刮那敲着嘛，你敲一下。看一下夜光，是有填充的饱满的啊。天花板的啊。碰到水没问题吧？没问题的，这是防水加了3级的100米，还不错。有配包装那些吗？有啊，全套包装那些都有。帮我安排它。